在股市打拼20多年，我靠的不是面子，我靠的是专业。黑马波段精选标股，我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。你的新人生，股市万德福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10月23号的股市 Wonderful。 前天星期一，可是今天大跌。我相信很多在看电视的人一定会问你一个问题，这个问题很重要吧，对吧？还能玩吗？还能玩吗？那阿德上个礼拜讲的对不对？对吧？我上个礼拜讲的，我相信很多人都不相信。你说老师啊，你 AI 哦，所有的市场的只要是有参加财经节目有连线的老师都说 AI 现在是 BI， 对吧？很多人都这样讲。我说没有，这么大的消息如果你会看的话，你就知道说这么大的消息它盖得住吗？它一定盖不住嘛。那你如果懂的话，你都愿意的话，你加入阿德，来来来来，说到这个来，你如果加入阿德，你加入阿德，我请问各位，今天的股票有没有涨停板？有没有？有吧？清清楚楚嘛。好，那我等一下再证明给各位看。因为这里面有加入 LINE 的，有加入 LINE 的，有跟我的特别助理有联络的，我讲的从头到尾都一样，从我上个礼拜五跟各位讲到今天都一样。来啦，我先给各位看。今天我要讲大盘之前，各位先要记住一件事情，对吧？先要把它罩起来，先要把它罩起来。我问各位一件事情，一件事情就好。你们在看电视是想要名牌嘛？对不对？好，什么叫名牌？还没涨之前告诉你叫名牌嘛？哟，老师，哎，对哦，这个也好像对啊。如果涨停以后再跟你讲说我有，那叫名牌吗？不是嘛？那叫马后炮嘛？对吧？好，那我就请问各位，10月20号的时候，我给你的可以买得到吗？可以啊，可以买得到吗？可以啊，每个人都可以买得到嘛。所以我跟各位讲说，这么大的消息，你认为藏得住吗？对不对？我说这么大的消息，你认为藏得住吗？那今天亮灯，今天亮灯嘛，这有什么了不起？没什么了不起嘛，因为只要你愿意花一点时间，阿德在网络上，对吧？你加入阿德的 QR code， 我在上面跟你讲的清清楚楚嘛，对吧？我是不是跟你讲的清清楚楚？没错吧？好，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如果还有下一档股票，你一定要买。李宏老师，今天的大盘啊，我看了我不敢买，对吧？我相信很多人都在问这个问题啊！来来来，来看一下今天的大盘。然后我用简短的时间问各位一件事情：你为什么今天不敢买？因为今天跌啊，今天跌啊，今天连台湾，连台湾嘛，对吧？都受什么？受美国的影响，今天什么表现得非常的弱？因为一开就开低，开低，然后一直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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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直走到收盘才2110，代表什么？代表我在想啊，现在连在看电视，看电视的人都非常少，对吧？可是看电视的人一定要想得到什么嘛？要得到什么名牌嘛？有老婆。老师啊，你要讲名牌会被抓去关了，你是不是内线？名牌不是内线。什么叫名牌？比如一则消息出来，一则消息出来，好，这叫消息，这个叫消息嘛，对吧？那你如果有，如果你有嘛，哈，如果你有鸿海的人，你就要把这则消息跟鸿海怎么样的操作搭上关系嘛，没错吧？如果说老师啊，我是长线的，我在长线的，它倍比很低，它只要是利空，它只要利空，我就进场买，对吧？买什么？买利空，对不对？对，有人这样说，阿德说对，没错。所以你对一则消息的判断是不是这样？是啊，所以说利空啊，台湾，你要看台湾，台湾外销订单13黑嘛，对吧？那
那些官员会不会骗我们？他说会越来越好。官员讲的哦，官员讲的哦，对吧？他说会越来越好。那我请问你，如果看到坏消息，然后看到外销订单连十三黑，然后估月越来越好，那请问你现在是买还是卖？利用利空买嘛。那老师，你叫我买鸿海吗？不是啊，我是举例让各位知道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在做事情，我们在看一则新闻，或在看所谓外资的进出，我们要知道他到底想要干嘛嘛？没错啊。好，你如果知道了，来，那这个就很容易了解了，对吧？来，这个什么外资看好，看七百，二十几家看好台积电，结果呢？台积电跌，对吧？今天跌。所以重点在哪里？这些人在讲话，你要打个问号，对不对？没错吧？就像你在看电视，你在看阿德的节目，你不可能只有看一天嘛，你可能看两天、三天、四天。那我上个礼拜讲的跟今天有没有发生连结？上个礼拜五、上个礼拜六、上个礼拜日，对吧？连续三天嘛，那跟今天的大盘的表现有没有连结在一起？有啊，因为阿德跟你讲说，这么大的消息怎么盖得住？刘老师，是这个消息吗？这个我们都知道，不是嘛？不是这个消息嘛？是什么消息？因为我们看的是新闻嘛。好，那如果你来看外资，它是怎样？它卖超，没错吧？它外资说什么？法说会的时候，台积电他们看好，目标价调到七百，所以你要打个问号，因为它做的跟讲的不一样嘛。对不对？没错吧？好，那台积电现阶段，桃园说不要嘛，桃园龙潭他说不要嘛，好，龙潭说不要，结果台中跟高雄说要嘛，连我们彰化也说要嘛，对吗？我们彰化乡下我们也说要嘛，彰化要开一家大学哦，或是学院啊，都开到倒，你知道吗？开到倒，你知道吗？所以现阶段你想想看，彰化需不需要就业人口，需不需要一家大学？应该需要嘛，对吧？所以说你看到一个消息，你看到的是消息的表面还是它的内涵？比如说台积电给力，后内外资按赞，哇，跌呢？谁卖的？而内外资都按赞呢，二十几家都说好，没有说好的很少，二十几家那些外资哦，几乎全台湾的那些外资都说好，结果他跌。所以什么？你要知道什么？你要知道什么？阿德给你的股票，我事先告诉你，来，这么大的消息，你认为藏得住吗？你认为藏得住吗？藏不住嘛。所以你只要认真一下，那你今天就涨停板嘛。你要看电视就看这个嘛，今天只有成交2100亿而已嘛，那代表说90%人没有玩，不敢玩，外资没有玩，外资台积电是做卖的，对吧？可是今天你看看，如果你看到今天上市上柜，哇，不得了，今天涨停快要20家，是吧？因为老师那个都小资股，对嘛？都是小资股，可是你事先知道吗？有人说不知道，有人说老师你上个礼拜讲过了，所以我知道，对嘛？所以你要知道怎么去赚钱，你看到一个节目怎么去赚钱，就是说我送给你的股票，你认为阿德讲的有没有道理啊？来，这个阿德把它整理出来的，很多人都说美国新的出国管制条款印出来的，到11月就要实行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请问各位，你看清楚它的条文了没有？很多人都没有看清楚嘛？为什么？因为你打开电视都是看很多专家在讲嘛。你看连线的老师也是嘛，你看财经节目也是嘛。可是他
有没有跟你讲说可以做？没有啊，他只是跟你讲说啊，美国，美国。所以现在你看，全世界发生很多重要的事情，你把它归纳成两条战争，一条是贸易战争，对不对？对吧？西方之间跟东方的强国，两个强国的贸易战争，对不对？没错吧？没错吧？你不要说中国不强嘛，中国很强嘛。中国要租澳洲的那个港口，一次租几年？99年呢，100亿耶，对吧？你说中国强不强？强嘛。所以它这个是影响我们的股市，对不对？没错吧？好，那我现在要问你，第二件事是什么？武力战争。全世界怎么打？比如说苏联跟乌克兰在打，全世界还没有那么恐慌哦。可是现在的以巴战争是全世界开始在紧张哦，它动用到哪里？动用到联合国，那代表是说这个很重要。那结果怎么样？我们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可是重点我知道什么？这两项事情一定会影响到股市，对不对？没错吧？好，既然这两件事情影响到股市，从里面，因为这是大事情，从里面你可不可以赚到钱？好，所以再看一次。来，我问你，美国的新出口管制条款看清楚了没有？没有，我讲给你听，我就直接讲给各位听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，来来来来，因为它里面有三个很重要的东西，我把它写出来。加入顶规高阶的显卡，什么意思？阿德，你嘛讲较简单嘞呵。其实现阶段的 AI， 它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是显卡，对吧？就是 GPU 嘛，对不对？没错吧？没错吧？所以它现在中美贸易战争这么重要的事情，它什么？它加入顶规高阶的显卡，它也纳入了什么？禁止出口，完蛋了。来，第二，它纳入中国制造。哎，你不要说外国公司，包括美国，包括德国，包括台湾，包括日本，包括韩国，你不要说啊，你是韩国厂，或是台湾厂，或是哪里哪一个国家的厂，到中国设厂，然后在那边制造，然后在那边卖，他也加入这个，完蛋了，对吧？所以很多人看到这个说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。可是你没有看到什么，它不是全面的禁销。好，既然它不是全面的禁销，那现在我就告诉你它的商机在哪里。它不是全面的禁销，就代表说可以卖嘛，可以卖嘛，对不对？只要不用商业化的可以卖嘛，不要叫晶圆级商业化的可以卖嘛。所以很多显卡现在可以卖，为什么？因为台湾三大板卡厂大概都知道，华硕嘛，对不对？华硕、微星、技嘉这三家嘛，显卡厂。好，这三大，还有呢，剩下的几家还有9家。我没有把那个台达电算进去，因为台达电实在太大了哦。大概有12家显卡厂。那为什么今天大涨？所以阿德是不是跟你说，这种消息藏得住吗？藏不住啊。可是你的老师有没有事先告诉你？没有嘛。他为什么没有事先告诉你？因为他不懂嘛。好，既然显卡厂他没有全面的禁销，代表什么？我只要拉回来台湾，我做，我可以出货，出货给日本，出货给美国、美洲、中国， OK。 我只不要商业用的， OK。 我特制化的， OK。 好，来，所以你看，请微星，我举例，在微星嘛，它除了高阶的电竞板卡以外，早已经回到台湾了嘛，没错吧？它几乎99%都回到台湾做了嘛。那接下来如果这三大厂都这样，那这小厂二线厂呢？所以你看那，来，你看到，这阿德有没有事先跟各位讲？有吧？我不是人家在讲什么，讲什么 IC 设计，我就在跟你讲 IC 设计。我不是人家在跟你讲什么意的记忆体，我就在跟你讲记忆体。我说今天的公司提醒我来讲，没有，我就事先告诉你说，你也看到这占你多的消息，跟藏得住吗？藏不住嘛。来来，你看，譬如华硕，我看这是它的什么编号嘛？哈，华硕 ROG， 对不对？RTS4090 这个是什么？
它显卡，它一个显卡的代号，这个 OC 代表什么？高超频版的嘛，超频版，它的代号 OS 的话代表超频版的。好，这不管台湾的售价，你如果去那个网上上看，大概五万多到六万多台币，没错吧？没错吧？你知道，因为刚才阿德跟你讲的这个禁令一出来，但是不是全面禁销，台湾只要在台湾做可以卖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那我去请问你，台湾的售价大概五万一到六万三，你如果上网去看，那中国目前传出的售价多少？四万人民币，我的惊死人，多少？十七万多台币，不一定买得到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不相信，你去虾皮商城，你把这个型号打出来，一爬出来，它都会说已售完，售完了，售完了，这样意思。现在很缺货，所以台湾今天涨的合不合理？合理啦齁，来，所以说我告诉你，这么大的消息你认为藏得住吗？这么大的消息你认为藏得住吗？来看一下，这么大的消息你认为藏得住吗？来，这么大的消息你认为藏得住吗？5386亮灯涨停，阿内叫做啥？事先预告，阿内叫做啥？我就给你可以赚钱的叫做股票，对吧？是不是叫名牌？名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来，再看一次，这个不止电视上的人在看，对吧？几千个人，甚至上万的人都可以作证。来，你要看家，这叫什么？震撼翻倍股。涨停板了啊！涨停板有什么好奇怪的？阿德不是跟你讲了吗？我不是首先跟你讲了吗？这有什么奇怪？你不相信？来，我放一段 VCR， 很短很短，因为我不要浪费时间。来，导播 VCR， 这么大的消息，它藏得住吗？来，你看，这么大的消息，你认为藏得住吗？所以你多看一下，你多看一下阿德，你就知道说有很多股票其实都可以买，只是什么怎么样买而已。加跟阿德加朋友一起赚。哦，我跟你打你讲，我来，来来来来，这个上万人在看的哦，这上万人在看的哦，这不可以作假的哦，对不对？来，震撼。翻倍股涨停板了，对不对？涨停板没有什么好奇怪的，因为我有事先讲嘛，上周都说过了，上个礼拜我都告诉你了，这么大的消息，现在就是什么小资股，小资就是标，有题材就是妖，对不对？准备用小钱赚大钱的朋友，你加一，安有道理不？有吧？之前无人咧讲，阿德是咪先同你讲，来，这叫做汉讯。杨老师，今天汉讯嘛涨停板，对，没错吧？没有人相信它会涨。请问一下，汉讯我给你的时候，到现在差多少钱？差多少钱？重点不在这里，重点是在哪里？如果还有你要不要？如果还有你要不要？如果还有你要不要？所以说小资的就会出标股，如果有题材，现在就是妖。所以现在阿德刚才跟你讲的，来，你记起来，再讲一次，再讲一次，因为时间不多了，请你把它记起来。上个礼拜我讲过了，现在我再讲一次，现在是不是武力战？是吧？现在是不是贸易战？这都是大事情，它会不会影响股市？会不会影响股市？绝对会，而且它会影响的非常深，所以现在很多人都怕，没有人敢买，对不对？所以什么小资股它就出头了，对吧？小资股
他就出头了。他一旦出头，他一定飙，一定飙，一定出头天。所以你要，其实很简单，你加阿德的 QR code， 一只标股抵过十只不会，你手上不会涨的。阿德跟你讲的、啊，我已经跟你讲过啦、啊。所以说你不用怕，阿德当你的靠山，阿德都事先讲，有没有事先讲？用老师打上黑丁，你给我对接那十二档啦，那十二档股票，你每一档都要买吗？不用，阿德帮你找好了，阿德帮你找好了，就是小资，不相信来上网的，上个礼拜的我们不讲，来上个礼拜的哇，老师你哇厉害，那上个礼拜的来，我们要讲今天的来，外公。震撼翻倍股青云涨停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涨停板了，还没什么密码，因为上礼拜我都讲了，现在我是要告诉你，现阶段小资就是标，有题材就是妖，你准备用小钱赚大钱的朋友请加一，阿德的特助马上会与你联络，我们一起来赚钱，这样对不对？我是在跟你讲现在跟明天，我不是在跟你讲昨天，我不是在跟你讲星期五、星期六，啊，星期五、星期六啊，都涨停啊，那个工商，都汉讯的涨停啊，青云的涨停啊，比如五三，干，啊，都涨停了啊，啊，那个工商，对不对？啊，立台嘛涨停啊，那个工商。所以我们跟你说的就是说，现在你还可以买得到的小资黑马标股啊，你如果想赚其实很简单，打电话就好了，打电话就好了。你说老师我不想打电话，没关系，那你加阿德的 QR code， 一只标股抵过十只不会手上不会涨的股票，对不对？买股抵过十只啦，你要想说买一只会涨一只不会涨就差很多了啦，一边哪都说两百万啦，两百万会去的，两百万未去的，安那差偌济？这边都差30%的二啊，这边好落一挂，啊，你来回差偌济？反正也差过10%。所以说，我就要告诉你，就是怎么样？现在你要利用这个机会，这个机会，我就要告诉你，真的来，你把它记起来。现在小资的就是标，有题材的就是妖。你看啊，今仔日那些小资的是不是妖？都妖股，都妖股，都妖股，乒乒乓乓的涨停，乒乒乓乓。你看青云涨停，汉讯涨停，立台涨停。哎，立台，我有时间这个讲，来，你今仔日先得加了 QR code， 好不好？你加入，来，我要进广告了哦，给你五秒钟，真的五秒钟很重要，五秒钟可以代表说你的资产是要变多还是要变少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进广告。你还在看吗？333轻松富专案，让您轻轻松松变成赢家。你还在看吗？333轻松富专案，让您轻轻松松变成赢家。轻松富专线02-8511-3366，8511-3366。这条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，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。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-8511-3366。人生总会遇到许多风风雨雨，你可以不予理会，也可以提前防备。你可以一意孤行，
也可以起身远离。See you。你可以钓鱼轻心，也可以谨慎小心。记得下载行动水情 APP， 协助你度过人生的风风雨雨。经济部水利署，苦口婆心你。我在股市打拼20多年，我靠的不是面子，我靠的是专业。黑马波段精选标股，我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。你的新人生，股市万德福。欢迎回到现场，很多人都知道阿德大概在2个多礼拜之前，哦，有参加那个一个节目的那个连线。那时候我在讲独显的时候，他们都还在笑说：“哎，那个 AI 没有人要理了。”现在你看看，你如果进去商城，你在看那个显卡，嚯，但你介绍一堆，到尾刚出现三字，叫做已售完。啊，你看俺我抢手。所以说我们不要再讲过去，我们来讲未来。你要赚钱，你就要买未来会涨的，对吧？这里你有看到 QR code 加进去，一只标股抵过10只不会涨的股票。祝各位操作顺利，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